哥，我要开始准备去给你赚路费了。我都赚不到，你能行吗？我，李欢，江湖就是我的天下，知道吗？哼。我，老大，你说的不会是这个地方吧？当然，一会儿看我眼色行事，知道吗？走。哎，老大。来，买定离手了啊！来单买双，这边单这边双啊，这边选。买定离手，买单买双，咱们决定啊！赶紧下注啊！好嘞，奖励。你过去。运气这么差还赌呢？来，接着来，接着来。我说怎么没把灯输呢？原来那有个小叫花子，滚！说谁小叫花子呢？告诉你，我们小爷有的是钱。哟，金元宝，真有钱啊！红宝，还掏什么呢？金镯子，谁呀？好，有种你跟本少爷赌。好，赌就赌。好，来。赢了！我的，拿上，我们的。再来，再来，你手气太好了，陈真。你呀，别赌了！老大，算了，下午就收了。哎呀，我正玩得兴起呢。老大，好，那个，最后一局了，小爷没时间了，最后一局了啊！最后一局，压对，全压上，一把定翻回来，一把定输赢。对，好，没事，你给我一把定输赢。对，来，抱起来啊！抱哎，你干什么？小爷这骰子还没摇开呢。开啊！当然开啊！对呀，你还能开什么呀？等着啊！来，随便来啊！开啊！开！